27岁，来自黑龙江公司职员，来有请。女嘉宾小郭，21岁，同样来自黑龙江，是一名化妆师，来有请。欢迎两位哈。主持人好。好，主持人好。咋认识的呀？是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交往了半年了。半年多了。27岁。是的。89年的。89年。哇、哦。21岁，95年的。你都大人一时代了，你还跟人较什么劲呢？是因为好多事情我觉得看不惯，然后跟他说他也不改、比方说每天早上吧，就是我天天把早饭拿上来之后他吃不了一两口，然后整个早餐基本上就是扔掉了。你还天天在外说我早上不吃饭，你哪天你干家务活了？哪天天天家务都得我干，我白天上班本来就挺累的，晚上下班回家还得先给你做饭，做完饭的时候我在那块刷碗，在那床上玩手机，等到我刷完碗了之后，你手机玩完了之后，你在那躺着睡觉了，我洗完衣服我急眼，我真生气了，然后我就招呼他，我嗷嚷一嗓，我让他去扫地去，扫完地就完事了，啥也没干。你27岁了，你自己你让我扫地，我不是把地扫了吗？那还让我干什么呀？我让他把洗完的衣服给我拿下来，他不带给我叠上的，他就是这样的人。他说你上班，你白天上班你累，我白天上班我不累吗？光你自己一个人整天养家糊口吗？你光说你上班，你上了4个月班，一分钱工资没给你开，你还干得挺来劲的。我上公司给你要这个工资去了，你还不愿意了？你嫌我打扰你的工作了？首先第一点就是你干了4个月，你都没要着工资，然后你回来你还把我打了。人能在哈尔滨中央大街开那么大个店，人怎么可能开不起这几个员工的工资呢？事实上，他就是现在开不起这几个员工的工资。他现在这半年了都没给你开出来，都是你都下来半年了，他还没给你开出来呢。那你还在那公司干吗？他一闹我咋办了？我跟他们领导说完之后，就是不让他在那干了。你现在在做什么呀？我现在刚刚辞职，然后在家待了一段时间，然后过阶段再找工作。那这个小片里怎么说他不信任你？什么晚上飘是怎么回事啊？我们两个是别人介绍认识的嘛，然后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我就拿话点过他，我说现在好多女孩都抽烟喝酒，他当时说我现在不抽烟，但是我接受不了抽烟的人，说就是他有哥们儿就是那个抽烟抽的挺勤的，上他车里面完他上他车里面抽两根烟，他就觉得特别呛，所以他绝对接受不了抽烟的人，然后我就没有再说什么。然后就是我们两个刚开始交往的时候，我也是就是本来就是抽烟的人，就是戒烟，其实说实话就是挺费劲的。我得3-4个月了才发现他抽烟，然后我发现了之后，跟他彻夜长谈，我跟他谈了一宿，基本上是谈了一宿。你这个烟你可以就是慢慢戒，但是你得戒。但是谈完之后效果一点也不好，第二天早上他就又抽了一根。现在还抽吗？不抽了。就不抽了就好嘛。我觉得咱们两个整个的这一个关系是从头建立在一个谎言上的。你还在那说谎言呢？你千万别跟我说谎言好吗？你就没有谎言，你就没欺骗过我吗？我什么时候欺骗过你啊？你自己说，你当着所有人的面你自己说，你那个高中朋友给你发的短信那啥，我告诉你主持人，当时是他开车呢，然后那个我在副驾驶坐着，他的那个女性朋友给他打电话，我不知道他是开车是不方便接呀，还是我当时在场，反正他当时他是没接，然后那个人就发了3条信息，第一条是彬彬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呢，第二条是彬彬我好难受啊，第三条是彬彬我好想你，来你给我解释解释这什么意思？我问你，这是他是我一个非常要好的异性朋友，我们两个是从高中开始就是很好的，但是我们两个从来都没有过就是说进一步的想法，要不然也不可能就认识你。我们两个就是一个普通朋友，永远都是普通朋友。但是你说因为你就不要跟别人限度吧，我问你，普通朋友是不得有个限度？什么样叫限度啊？我们两个聊天至少没赤裸到像你跟你的朋友那样互相发暧昧的表情这样吧。我那只是开一个玩笑好吗？为什么你要知道90后的世界跟80后的世界你根本就不懂好吗？大叔，我也差不多90后，我89年就差一年。我们之间根本就什么都没有，就只是很好的一个朋友，而且我们根本就不见面。你光说不跟他们接触，那你一天天天晚上你自己喝酒喝到后半夜吗？你自己喝酒喝到一两点钟吗？我喝酒呢，人家建立感情，你懂吗？我喝酒很正常。不，他跟谁喝酒啊？在哪喝酒啊？就是这样的，就是
我承认我确实是就是经常属于喝酒上酒吧，但是首先第一点是这样，我的我的职业是化妆师，然后就是有的时候顾客会要求去酒吧有什么关系？有的时候我的顾客会要求拍夜景，拍完夜景大概也就是10点左右的时间，然后就化妆师跟摄影师也挺累的，然后就说的那个咱们出去去放松放松，然后直接交流一下妆面上的技术。你们一喝就喝10瓶8瓶的，你之后怎么交流技术？10瓶8瓶，那我不是为了缓解工作压力吗？我上班已经挺累的了。你有多大压力啊？天天出去喝去啊？反正我告诉你，我就是这样式了。我跟你说，我现在是，我承认，我现在可能就是说一个月30天，我可能会出去喝20天左右的酒，然后每次就最低可能不低于7-8瓶酒，然后烟我也会抽。我承认这一点吧，是不是很好？但是我觉得我作为一个90后，我只有21岁的这个年龄，我觉得我需要自由，在就是我觉得我应该就是肆无忌惮的去疯狂一把。不然的情况下再等几年我就已经老了，我没有这个时间了。一个月就疯狂20多把，哪是一把呀？我人家年轻啊，让你抓紧。但是你说我这些事情，我跟他说的这些事情，我也都是为了他好，也是为了他的身体着想，也是因为你说你可以疯狂，但是你在疯狂的同时，你现在已经有了另一半。虽然说你没还咱们还没组成一个你一起疯狂家庭，不是，就是至少你应该知道有一个人在等你，那你的话你就不应该每天都玩到那么晚。我并不是说反对你出去喝酒或怎么样，我也从那个年龄过来的，我也知道就是说这个年龄出去喝点啊玩一点很正常，但是你毕竟跟别人不一样，你不是有男朋友吗？第二，我就是以前疯狂的时候我也没这样。是我承认我是有男朋友。首先第一点，咱俩现在结婚了吗？问你呢，结婚了吗？没有。你有什么太多的资格去管我呢？就是因为我喜欢你，我希望跟你结婚呢。你是我合法的管理人吗？你有这个资格吗？你是我男朋友，我承认这一点。我也在很好的跟你过日子吧，但是你说他就是所有的事情，他就想就让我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得跟家庭主妇一样的。我现在我就觉得我没有办法，就是说去做到那样，因为我的年龄毕竟在这块呢，我觉得我应该处于适当的去放松一下我自己。我听明白了，就是你觉得你应该有自己的一个生活空间，对吧？对。你爱他吗？爱。你爱这小子什么？又管你又讨厌。跟你刚才我如果没听错的话，你叫他大叔，你知道吗？你说大叔，我是90后，哎，啊，你是80后的大叔，哎，你喜欢这大叔什么？你跟我们说说。就是，说实话，我没有想过，就是说在21岁这些年龄谈恋爱，然后根本就没有做好去怎样去做好一个好的女朋友这样的身份啊，然后就是。在我过生日和在情人节的时候，他做的事情真的就是感动到我了。就是我们两个是别人介绍的，然后那个时候我在外地做化妆师，然后他就是去我工作的地方，就是去找我去。然后当时找我的时候，其实我不知道，他到了之后给我打电话让我出门，然后我一出门他就在那会儿呢，然后后来他第二天他就走了，第二天是我生日，然后就有一个蛋糕店的一个老板，然后就说的那个你好，那个空空琪在这里工作吗？我说我是，说这是你蛋糕。然后说实话，因为刚才也提到了我的异性朋友挺多的，就是咋说，就是当时就是那个蛋糕送来的时候，就是我打了那有10多个电话，我给我所有的异性朋友打电话，然后他们都说不是他们送的，然后我才给他打了电话，后来我才知道那蛋糕是他给我买的。之前我一直都在认为是我其他的男性朋友给我买的。哦，听明白了，听明白了，就哭了，就感动了，就现在说起这件事儿还感动。哎，你是得多缺爱呀，姑娘。就是一个认为我青春，我奔放，我热爱自由的一个女生，觉得身边有很多的男孩喜欢她，其实真喜欢她的，或者说真的想为她动心的只有这一个，因此你想在她的身边，对吧？但是你又丢不开那些异性朋友或者同性朋友带给你的所谓生活的刺激和乐趣，就像你说的，你要疯狂一样，对吧？
好了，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虽然你是90后，我是70后，你是搞化妆的，恰好我的化妆师也是90后，也是女孩子。我从没见过她去夜场，从没看见过她喝酒抽烟，没有说学化妆的或者做化妆行业的人就得像你这样去生活的。如果你想选择这样的生活没问题，但请不要说因为我是学化妆的。第二个我想说的一个观念型的错误，你说你只是我的男朋友啊，啊，你又没跟我结婚呢，你现在还不是我的合法的管理者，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错误。男朋友不是你的合法管理者，他即便跟你结了婚，他成了你的丈夫，他也不是你的合法管理者。夫妻之间没有谁管理谁，管理在孩子层面上是来自于外部的约束，但是作为一个成年人要学会自我管理。第三个我听起来挺悲哀的，一个蛋糕你说就把你给俘虏了。刚才我们赵川老师说，哎呦你得多缺爱呀，你爱的真的是他这个人吗？如果说前面的那15个男人其中的任何一个说，哎，这蛋糕是我给你订的，你都有可能感动的流下眼泪。所以你爱的不是给你送蛋糕的这个人，你爱的是你得到蛋糕的那样的一份被重视被尊重被爱着的感觉。而这个人是谁？有可能是他，也有可能是前15个当中的任何一个。所以你不爱他，你只是爱上了一种被爱的感觉。但是你因为一份被爱的感觉而选择了这个男人跟你在一起，可这个男人他选择跟你在一起，他不是说我仅仅是我要无限制的去给予你爱的感受，他也要被爱的感觉，你要被尊重的感觉，他也要被尊重的感觉。可是你不爱他，你只是爱的你爱我，那他就感受不到，他感受不到，他就希望去管理控制你，他希望你给予别人的那种欢愉的感觉都能够因他，都能够为他。所以你们两个人，刚才这男孩子说一开始就是一个谎言，其实我倒不觉得是个谎言，我觉得一开始就是个错位。你错误的以为自己爱上了给你这个爱的蛋糕买单的这个男人，而这个男孩他爱的只是有一个人送给他的蛋糕，恰好那个人是你，而你到底是谁他并不知道，你到底需要是什么他也不知道。所以这个爱如果要走下去的话，如果这算爱的话，这要走下去的话，我觉得首先男孩子你要知道自己怎么样才能够去真正的去爱一个人，尊重他，尊重他的需要而给予他的支持，而不是你的需要而给予他的支持，不管是对他还是对任何一个女孩子。而这个女孩子，蛋糕不等于爱。好，谢谢，谢谢白老师。赵老师，90后和职业化妆师其实是在为自己开脱，不是每个90后都是这样生活，也不是每个化妆师，我们接触的化妆师都还挺多的，也不是每个化妆师也都是这样的生活。然后就说到这个男孩对于这个女孩的这个工作然后做出的一些帮助有点出力不讨好的意思。还是那句话，他需要什么，他的时候就这个时候你做的这个事情他是否会反感。其实听来听去我觉得就是你们工作背景不同，其实你们两个不是一个池子里的鱼，就游在一起很牵强。所以我觉得对于你们未来我很担忧。谢谢，谢谢郑老师哈。胡老师，男生所有的话都像极了海岩的一部作品，就是拿什么拯救你我的爱人。人生苦短，何不逍遥自在，女人这一辈子不容易，所以我要好好的待自己。这不像是一个90后女孩子说出来的话，不像，因为你还有
太多的人生经历没有度过。我极其痛恨现在的有一小部分的年轻女生，她们的标志大概是这样的：身上一定要挎着名牌，头上染着夸张的颜色，手里不叼两根烟不叫成熟，不来两杯酒不叫自由。他们以为这是燃烧，青春的燃烧，但其实这不过是堕落。事实上证明，这样的生活其实挺空乏。所以主持人才会说你那么缺爱啊，一个蛋糕就会把你打动了，说明你很空虚。一个真正有追求、有生活梦想的人，在生活当中应该是很充实的，不会因为了一个蛋糕把自己感动得稀里哗啦。那说明你身边那些人都是什么？只会陪你喝酒啊，只会陪你在灯红酒绿下推杯换盏。但是真正要在生活当中跟你有几句真情实意的朋友，说几句真心话的朋友有吗？没有。所以你才会那么空虚，才会一个蛋糕就把你感动成那样。所以所有的话归结到一点，人这一辈子过的就是那个真情实意。你在生活当中，哪怕是你在繁华的都市里面，你每天很潇洒，当夜深人静的时候，你想到的依然是那个能够守在你身边的人。这恰恰是你们为什么能够在一起的那个瞬间。我同意那两位老师说的话，你不爱这个男生，只是他跟你那些旁边的朋友比起来有一点与众不同而已。所以你自己要内心想清楚，我对你的祝福就是好好的生活。年轻的时候是应该燃烧，但不应该堕落。而对于男生来说，你拯救不了任何一个人，你先管好自己，在将来如果选到一个自己真心实意喜欢的人，就爱好他一个就可以了。就这样。男生有一点啊，要分清楚啊，爱和占有不是一回事，是爱还是占有，想清楚。我们现在很多年轻人想不清楚这个事儿，所以就打打闹闹嘛。女生，因为小，因为爸爸妈妈有的时候，我看我们现在的爸爸妈妈跟孩子们说话，孩子们听不进去。我倒觉得我们的老师们今天说的这些话都是应该爸妈说的，我希望你能听进去，好吗？一定要听进去，因为是为你好。你也听进去哦，电视机前的你，如果跟他一样，麻烦你听进去今天老师们的话。为了自己的身体健康，我都不说为了别的，为了自己的身体健康，烟呢、酒啊、不良的生活习惯啊，就戒了吧。真的不是为了别人，就是为你们好。话说重了啊，想清楚。你想清楚了吗？好吧，我们看看80后和90后是怎么在60秒的时间表达自己的。我们一起进入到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黄金60秒。我觉得我还是喜欢你的，所以说才有站在这里跟你说这些事情。我希望你能改掉自己抽烟喝酒的习惯，我也觉得我们两个会有个很好的结果。虽然老师们说的很重，但是我觉得我还是爱你的。我会一点点去改掉这些毛病，但是这个时间会很长，不知道如果说你真的能用这个时间去接受的情况下就继续在一起，但是如果说这么长的时间你接受不了的情况下，好，谢谢两位。他说的话你明白了吗？为你我会改，但我需要时间，你愿意等吗？是这意思吧？好，两位请回吧，谢谢你们。来，请关门。我一直在想最后的结局是怎样的，他们能不能面对自己内心真实的声音，大概是我们需要考虑的。男生的说法是你要改我还可以接受你，女生的说法是你会有耐心
等着我改好吗？我们来看看他们最终的选择是什么。请开门，请开门。来生，你为什么出来呀、啊？因为我们之间除了有就是说这些问题之外，毕竟已经相处这么长时间了，我还是爱他的。女生，你为什么出来？因为女人的青春时间还是有限的，就是最重要的还是得有一个好的规划。哎呦，你们要愿意好好相爱，你们就好好相爱吧，好吗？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一位师送给姑娘一个特别的好礼物，是一个叫白色恋人系列的面膜。我一直觉得他们这段话用得特别好。我是爱的色盲，在我的情感世界中只有白色，就是单纯嘛，就是纯洁嘛。其实不管过去怎样哈，如果你们听了老师们的话，愿意那么单纯的浓烈的去爱一次，你们就好好的爱好吗？为对方多想想好吗？来吧，见证属于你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不管以前怎么样，我希望以后你的世界里面有我的存在。谢谢你们陪着我一起去改变之前所有的事情。抱抱吧。